然后今天呢不是我的四周年吗，然后其实我不是还说发了微博还有发了很多动态说给大家准备了一个神秘的礼物吗？这个 cos 呢 也算是神秘礼物吧，但是感觉好像这个也不算太神秘。然后我准备了一首歌给你们，然后这首歌呢它不是在音乐平台同步发行的，没有今天零点发歌的这个时间。然后这首歌呢是我想就是送给直播间的蘑菇们，然后一直看我直播在支持我唱歌的你们，对。然后歌词呢也是我想对你们讲的，希望你们喜欢。哎呀我怎么有点激动，我怎么有点感动了，太神奇了。谢谢唐吉的火箭，谢谢慧飞的办卡，神秘礼物好看。我呢也是一个神秘礼物之一啦，然后还有一个神秘礼物呢就是这首歌曲。这首歌曲不是说今天发，但是之后几天会发出来。然后这首歌的歌词呢非常适合毕业季，那其中的寓意呢就是感谢遇见的意思。然后作为四周年的礼物送给你们，然后我觉得还蛮感人的一首歌吧，然后过几天会发送到平台上面。然后现在唱给你们呢是只有在直播间看直播的你们才能听到哦，其他的人听不到的哟，所以大家也不要录也不用在外面发，过几天才会上线。好，那我现在唱给你们好不好？好紧张哦，第一次唱这个歌。微笑，用最美的脸说再见，好在从此有的去关切。别唱错了，哎呀再来一次。歌词看差了，怎么歌词在后面几排去了吗？切掉，剪掉剪掉剪掉，不要录啊。此刻我要真诚地感谢你，最后想拥抱却已来不及，某人一定在那里等你，做余生的事情。每天是有去无回的站点，微笑用最美的脸说再见，好在从此有的去挂牵，遗憾就不留心间。 Oh dear my friend， 不要埋怨错过的情节，没差别，从偶遇到无解的怀念，青春会为我们逐渐抬头望天，那一片晴空为你遮掩，绽放在这沙沙，守护着悠悠年华，在心久不见，谢谢小圆的超级火箭，中秋快乐！谢谢指定时刻不说话的超级火箭，谢谢新猛的办卡。Friend， 不要埋怨错过的情节，没差别，从偶遇到无解的怀念。青春会为我们逐渐抬头望天，那一片星空为你眨眼绽放。
在幸福上涂鸦。多庆幸在最好的年华曾与你相遇啦。嘿嘿，这首歌呢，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最后一句歌词，就是多庆幸最好的年华曾与你相遇了，就是感谢遇到你们的意思。你们觉得好听吗？